都说自己家的厨房就是战场，如何搭配都逃不过烟火肆虐。今天带大家来厨电界的白月光方太鄂皖大区旗舰店，看看真正经得起硝烟的厨电。店里的实际化厨房场景，10大产品线，只要是厨房有的，方太都有。油烟机、洗碗机、集成烹饪中心、冰箱、净水器，在这里都能一站式的搞定。看牵引设计的烟机，让厨房更显宽敞，随手一挥既能自由调节高度，不同身高都可以拥有舒适的烹饪视野。再看集成烹饪中心，仅1平米的空间就能驾驭36种烹饪方式，上面炖炒，下面蒸烤炸一起出锅，让做饭更高效。蒸汽后排设计，让烟气和蒸汽一并被吸走，再也不用担心蒸汽扑裂。全新一代高端全气冰箱，颜值真的非常在线，575毫米超薄机身，两侧0毫米无缝嵌入，全门铁按压式开门，科技感满满，还具备氮气保鲜、原先解冻、新风净味3大黑科技，生菜都能坚挺12天以上。还有肉类专门配备的独立解冻仓，轻松实现肉类的无损解冻，搭配智慧新风24小时循环换气，食材串味分分钟就搞定。不愧是厨电界的白月光，简直就是一个宝藏。从空间管理到功能搭配，更有厨房设计服务，喝杯茶的功夫，一个幸福感满满的厨房就有了。有时间来逛逛吧。